麻辣牛骨髓。好香，可能是假的牛骨髓哦，这边都没有。天天说我吃鸡蛋糕。牛骨髓。
牛骨髓。4块钱买的牛骨髓，挑个大的啊！上头神器呀，吃一个就上头。全都是油啊！呀，这掉出来了。
这个也掉出来了，头一次发现这个鸡儿好吃。够了，今天吃上头神器，冬天必备。天冷了吃这个御寒，像不像鸡蛋糕？灿烂灿烂，它中间有个骨头。就不好往出摆，这为啥有个骨头？是骨刺吗？这里边这个是牛血，这个大。哎呀，拿来吧你。还是大的吃着贵。小时候抠着费劲就是。你赶快来一块儿。不干。血脂蹭蹭。哎呦！你这掉了，白瞎了。技术，这个牛骨髓，今天牛骨髓烤糊了。你们猜是真的还是假的？猜一猜我的牛骨髓，看，能看出来吗？
小赞赞，又来吃真假牛骨髓了。哇，哟，哎呦我的妈呀！上级蛋糕吗？哇！这咋的了？这是？这小埋汰哦，给你看一眼。他说是不是鸡蛋糕了？鸡蛋糕里边是没有这种经络的。吃个牛骨髓，更新一个。吃个大的。妈呀，烫死我了！刚出锅了，忘了晾一下了，太烫了。